家长们呐，最近儿科门诊呢又排起长队了。来看病的孩子里面呢，感染鼻病毒和新冠病毒的比往常也要高了不少。也有一些孩子呢是得了流感的。很多家长啊，一看到孩子发烧、咳嗽、嗓子疼，就马上带孩子来医院。那作为医生呢，告诉你啊，并不是到医院越早，孩子就能恢复得越快。首先呀，孩子在刚发烧的时候，化验结果它可能并不是很准确。比如说白细胞计数的变化呢，是需要一段时间的反应的，一般在发烧12到24小时之后才会达到一个相对准确的参考值。那如果孩子刚发烧就来医院，马上做化验，那白细胞计数呢，如果说没有明显的变化，它是提供不了有效的诊断依据的。其次呀，医院也是各种病原体的一个聚集地啊。孩子生病的时候呢，免疫力本身它就比较差，很低，很容易在医院内交叉感染其他的疾病。所以说啊，如果说孩子刚刚出现发烧、咳嗽这些症状的时候呢，家长们先别着急，其实在家呢也能很好的应对。大家可以备好这2类药啊，第一个是抗病毒药，比如说小儿风热清。研究证实呢，小儿风热清能够抑制病毒的复制和炎症因子的过度表达，同时啊还能缓解发热、咳嗽、咳痰、鼻塞、流涕、咽喉肿痛等症状的有效率可以高达99.12%。而且呢，具有抗病毒和缓解症状的双重作用。那在多个权威指南共识当中呢，也都将它作为推荐用药了。因此啊，它是能够治疗普通感冒、新冠、流感以及引起的各种不适的症状的。另外呢，它还不含防腐剂啊，0岁以上的宝宝是都可以使用的。第二个就是退烧药。比如说布洛芬或者是对乙酰氨基酚，这2个都是儿童常用的退烧药啊。当孩子发热超过了38度5，家长就要给孩子用药了，防止高热惊厥的情况发生。需要注意的是啊，布洛芬混悬液它是6个月以上的宝宝才可以服用的，那对乙酰氨基酚呢，它是3个月以上的宝宝可以服用的，要根据孩子的体重按说明书来吃药。最后啊，叮嘱一下家长朋友们，如果孩子出现了高烧持续不退、精神萎靡的症状比较重的情况下，一定及时带小朋友去医院，不要延误病情。记住了吗？我是张医生，你身边的家庭医生。